港星郑伊健24日晚间在香港红馆举行一连6场的演唱会，已经有超过6年没开唱的郑伊健，采用4面台设计，又唱又跳，舞台还会旋转，让粉丝大呼值回票价。郑伊健，直至消失天与地，剩太多黄昏，剩太多晨曦和下半生，当中需要有你。郑伊健以一身黑金色打扮现身，还穿着一件帅气大衣，披在肩上，右边头发竖起2个小辫子登场，不走震撼开场路线，而是站在钢琴旁。郑伊健，谁可情深如我？唯有你可以随时幻想我。边唱边在台上游走，红馆招牌的4面舞台，郑伊健使用4个高低不同的圆形升降台，无论他走到哪一边，观众通通以热烈的欢呼声来回应他。郑伊健，急速，头摇又尾摆，飘移境界，不想醒觉，只想感觉被放大，愤怒瓦解，万人膜拜，赞颂我的伟大。之后更唱出多首快歌，像是急速、快向及全程效应等。郑伊健又走到旋转舞台中，与舞蹈员一起跳舞，一开场就连唱1整个小时，都没说话，让粉丝完全陷入回忆中。已经有6年没在香港开唱的郑伊健，这次父母、太太蒙嘉慧通通到场力挺，而另外一位港星也是大方晒恩爱。冯德伦一边弹吉他，一边弯腰对着老婆舒淇的猫咪唱情歌，虽然深情款款，嗓音温柔，但是猫咪把头左晃右摇，猫咪眼神偶尔盯着镜头，反应相当冷淡，形成极大对反差。舒淇和冯德伦结婚将迈入第3年，很少公开晒恩爱，现在大方晒出影片，把大家都闪瞎啦。